这大下雨天的，刘老板还想整这玩意儿？师傅，赶紧的来下班了，快！兄弟，要不吧？你吃完鸭掌排一会儿焦死了我。下雪，我这下雨能干了吗？下大雪，哪有雪这天？师傅，啊，不下了，外面再给过点会儿呗。过点吧。你学几个找手套？一会儿再找一个呗。行了，不用，再来，哎，好，再来一个，行。哎，师傅，哎，好。坐。以前我记得都得先搞水泡上，现在不用搞水泡了。不用，这样做也好。不打中间来。好嘞。中午吃啥呀？啊，我们妈想问中午吃啥？哎呦我，干巴冷的炒肉，干巴冷的炒肉，干豆腐炒肉呗，干对付。今天这牛老板亲自下厨啊，这正儿八经行呢。豆泡，豆腐泡，冻一个，搞点肉。行。豆泡主要这就俩人，我整几个菜？俩菜。俩人拍黄拌凉菜。行。完了，我看那屋整开一半的挺快。准儿大，嗯呐，一铺一练的，这老口干活也挺撒的。搞点肉。行，太行了，嗯呐。那一会儿差不多到点，我就招呼你们吃饭。行，快，咱有10、20分钟就炒好。好嘞。红兰，快起来收拾收拾吃饭吧，快点。好嘞。行了，师傅，不弄了，吃饭。好，吃饭，快。嗯呐，你看人牛老板切这个豆腐泡子，你这么老大呢？来，给你弄点酒来。谢谢。客气，你尝尝啊，这小酒，这正儿八经的洋式酒。这个正常是有正常。来，赶紧吃，来师傅来，赶紧吃。这累一头捂了，你这还下大雨怪冷的。那少喝点，暖暖身子哈。快点吃，吃完饭把那灰往屋里弄一弄。把那水泥呗。啊。吃饭了，老铁们，下午还有不少活呢。喜欢呼尔和师傅给来个红心，来个关注。